我们在讨论什么事情，是以大众的福利
为福利，不是以我有什么福利为福利，这是错了。所以论事义和论理解脱，论理解脱，什么样的论理解脱？比如我在起烦恼了，我起烦恼了，那就去请示和尚，和尚啊，这某某的欺负我啊，怎么办？和尚叫你放下，你就要放下。要不问他欺负我，你还叫我放下，应该是你去骂他，那这样你就错了。为什么说错了？既然我有烦恼，我去请示和尚，和尚要我放下，必有要我放下的原因跟理由。什么论理与解脱？你起烦恼是谁在 得成就？你自己也福也消了，自己的道业也退了，那要我们放下是从我们的修行角度，我起烦恼对我什么帮助？就他要我放下，要我放下嗔怒，要我放下怨恨。当你放下的当下，你就是在解脱。当然要感恩啦、当然就是要感恩啦、而不是说，你师父拢较疼伊，拢叫我好啊，他都对他好，看他是谁在找谁的麻烦，是自己找自己的麻烦。没有一位师父哈、会想要看他自己的弟子哈、在那边受苦受难，会引以为乐的啦，不可能的。绝对没有这种事情。居士也一样，居士呢，师父啊，烦恼上面有发生了什么事情啊？自己在起什么那气啊？去找了和尚，和尚啊，请和尚开示，和尚多念佛。师父，我讲那么多，你就讲一句多念佛啊，一句佛号能够消灭我们的千万劫的罪业，他叫我们念佛又有什么不对？这个人在起烦恼的当下，很容易就怎么样，把无明啊，就障碍住我们的智慧。所以只要记住一个原则：论事以和合，不管在大众的事情，在讨论的当下，以和合为主，不是对我有什么样的。比如说啊，我们要办活动啊，那疗房稍微腾出来给大家住一下，这个环境呢，先给某某人使用好不好？好啊，大家方便。我虽然在稍微有点比较不方便，给大家方便，让大家成就，让大家来这个身份得以清净、和和安乐，那你功德无量，是不是这样？就是这样来成就啊，就论事义和和。别人不要，为什么不是我的让给他？为什么不是别人让给他？哎呀，是计较啊！你叫这个木雕来，你往里摸，哇，一定要跳开，论事理和，论理解脱，这样做对我的修行有没有帮助？破我执，破我慢，对啊，这么一句话都可以听。那我慢第三秋啊，习性如水流。究竟为谁苦啊？茫然度春秋。我慢，我慢心，我慢第三秋，就像山的话这么样的，推也推不动，就这么样的傲慢。那习性呢？那个烦恼姐就像水一样，习性如水流，那水要怎么流？你挡不住它。哎，怎么发脾气就怎么发脾气，要怎么计较就什么计较，你究竟为谁苦啊？你到最后还是什么？什么没有？你茫然顿去，就是浑浑噩噩过一生啊，一年又一年，还是这样在过日子啊，太可惜了。无论在什么样的一个层次上，选择正确的方向。不管是什么事情，论事和合，论理解脱，才不会走冤枉路。他婆婆代表你领导哈，你得教我领导哈。我拢考官在地主安尼讲哈，我嘛家己在讲嘛哈。代表我们对法一定要那么的信心。那刚刚谈到论事和合，论理解脱的依附僧团的共说，没有了僧团，就如同住在一个
树底下，什么时候刮大风下大雨，没有人保护着你。有这么好的常住，有这么好的道场，又可以来这边共修，又可以有法会，又可以善知识的引导，多生多劫所修来的福报，真的要好好的珍惜。好，那我们接着再看下一个哈。第二个呢，思路开阔，出路呢才会开阔。因为我们思路就是我们的观念，观念要豁然开朗，观念就是心胸，我们的思路就是我们的心胸，心胸要宽广一点，心胸不要这样太狭隘。把这个看得干净点说啊，交往你不要多。怎么广结善缘呢？我们要广结善缘的前提就是要先把自己的心胸打开，接纳一切，接纳一切。就像我们的这个三门口的这个弥勒菩萨这样，不论好事坏事都往布袋一丢，往布袋一扔，用智慧把它化解掉，就对了。思路开阔，你的出路就开阔。怎么样的思路？怎么样的出路？我们来看吧。他说呢，凡夫狂痴性，凡夫就是什么？狂傲。凡夫之所以凡夫啊，不是只有，不是说在家中就是凡夫啊，就纵然出家之后没有好好的用功，也跟凡夫没有什么两样的。所以凡夫就是一天到晚在那边啊，狂妄啊，傲慢啊，愚痴啊。啊，那么当然就是什么狂吃，还愚痴的很认真啊，还愚痴的很认真，那就不对，不是凡夫狂吃性，所见者呢常不正。啊，比如说呢，我以前呢、啊，在我们这个桃园莲社附近的公园，我都常常去散步啊。去运动一下，那走过的时候呢，那个法师呢，他就带着几个弟子就这样走过去，就有几位街友了哈，还是这个，我们现在不能说他是流浪汉，他说他街友啊，尊重他。因为走过去的时候呢，啊，我拢吃牛吧，啊，你拢安尼出街，我来吃牛吧，那牛吃给你。那、啊、我们只是听就好啊，你也不用跟他回应什么，就这样走过去就好。第一次他要讲，走过几次他都不讲了，我们都不跟他回应了、啊。可是他所这个凡夫狂痴，他自己还乐在其中，好像他过得很自在，好像他讲的好像你看这么多人都在听，都讲很大声了、啊，我爱讲不罢了，哦，爱去吹风笛啊，你这个卡小你身边那有哪来哈，对不对？其实都没有人怎么样，没有人反而会去重视他所讲的话。所见常不正，自己在受苦受罪，还不懂得去反省，这就是凡夫，很典型的凡夫，每天还在造业，每天还在造业，可是我们不理他，就多闹个几千。后来他讲，那做不了，那我不找他，他不讲了，他现在不讲了，所以凡夫狂痴心。有时候我们一计较事情起来啊，很狂妄，这个千万都要怎么样去注意到？哎呀，原来这个是怎么离修行还这么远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再谈到，所以凡夫狂痴性，所见常不正，滋养三毒生啊，贪嗔转真性。所以一天到晚在烦恼啊，一天到晚在那边起嫉妒者啊。他只会烦恼越来越多，他到最后就离开，所以呢，他说智者呢，有智慧的人啊，他如实解，他是这么样清楚的了解，怎么样清楚了解，知道什么是该做，什么不应该做。所以呢，智者如实解，慧命心决定。你今天的智慧啊，你今天的福报啊，你今天的成就都是在你这一念心的决定，你这一念心的决定，慧命心决定，
我们的心就是转烦恼为菩提，那个心，你只要不烦恼，任何人丢给你烦恼，你都不要去接受它，谁也没办法给你烦恼。但是我们必须用理智的、用智慧的去应对一切的事物，这必须要培养无我的精神。所以慧命心决定，慧命心决定，观世如梦幻。观照这个世间如梦如幻，我来此世间也是如梦如幻。我们在如梦如幻的世间道场做如梦如幻的事业，然后呢，我们最后要成就的是什么？所成就的呢，是我们的真如本性，还原我们的清净心。以《金刚经》来谈，叫做“应无所住而生其心”，就观世间如幻，世间的一切本来就是幻化，本来就不真实。所以“应无所住而生其心”，应就是我们的心，我们的心，我们的六根对六尘，就我们的眼睛看到的世间，就应无所住。我们的六根对六尘呢？我此色身五蕴无常，五蕴皆空。外在的六尘色身香味触法也一样皆空，我此五蕴皆空，此六尘亦空，空面对的空，还是回归到一个那真如本性的清净心。若心染着了世间是我的，什么是我的，你会因为执着的越多，贪婪的越多，你会因为执着贪婪而产生苦，就贪得多，求得多，苦恼就跟着来。你不贪不求，不贪不求，就不贪不求的。我与世间的幻化，作于世间幻化，如梦如幻的事。我所成就是我们心是清净的，不杂的。所以观世幻化，啊，观世幻化。好，所以呢，观世间的幻化，然后呢？穷真道成圣，穷真就是追求的。我们好要真理，我们每天的用功，就如同我们每天要吃饭睡觉很重要。一天不吃，一天不睡觉，就整个精神就恍惚了。那每天要用功，也不需要每天去跟人家讲，但是我们自己要很清楚，每天都必须要用功。在这个幻化的世界里，你跟幻化的世间的，跟幻化的世间是，你计较那么多，当然烦恼就来。那要怎么去转化？你了解世间的幻化，我跟世间幻化的事情计较什么？不需要计较。那不需要计较的时候，你当下就可以什么？转烦恼为菩提。举个例子，比如说。小孩子在玩玩具，小孩子在玩玩具，我们走过去的时候，他玩得很快乐，他玩得很开心，哦，他就玩得很开心。当我们走过去的时候，他说：“来，师傅一起玩啊，很好玩的。”你会跟他玩在一起吗？你就跟他说：“哎，好啊，不错啦，玩个两下，顶多这样。”他了不起呢，我讲：“哎，好玩啊，你们玩就好，你就。”只要不有不有，很了解这个幻化的事情，我何必跟他认真？我中了赢了他又怎么样？我输了又怎么样？你不会在这个幻化的世界当中呢，去产生对立跟执着。我们走过去啊，他说：“哎，那这位圣啊，这个玩具好玩啊，你好玩就好玩，你玩就好。”因为你很清楚，等他长大了，他也自然不会玩。当我们的智慧。当我们的理智达到了一个成就，达到一个境界，我们自然会跳脱。那么怎么样达到那个理智？那就是不断的用功。佛法的修行呢，不进则退。你今天没有进步，今天就是退步。你说我今天没进步啦，干长龙感化啦，那就是退步。因为时间已经又增加了，又过了一天了，又过了一年了。可是呢，我们没有进步就是退步。佛法的修行
不进则退，不进则退。所以呢，进步，佛法的进步就在我们每天怎么样，不断的、不断的对自己的功课的要求。烦恼来了，你自然就可以有力量去化解它。好，好，接下来我们再看。他说：“未成功选择一个好的环境，有好的思想，就会有好的行为与表现。”这句话很浅白。首先要选择一个好的环境，好的环境，当然就会让我们成就好的因缘。环境重不重要？重要。环境很重要，太重要了。环境非常的重要。有些人都认为说，我自己靠我自己就可以，你没有一个好的环境来培养。刚刚提到什么叫做好的环境，就是依附于生团的共修的条件，和和安乐清净就是好的环境。当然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理想，但是环境的好，环境的好，除了我们的所谓的依报要庄严，除了环境的庄严之外呢，就这个道场有法可修，这个道场可让我们用功没有障碍，所以选择一个好的环境。比如说在大众的共修，有了好的环境，你不用为了自己每天的三餐、每天的道粮而起烦恼。你在僧团里面，只要你肯用功、肯发心、肯做事，很多的因缘就自然的成就。又选择了好环境，像我们的朝音禅师，真的是一个好环境。我刚刚也跟我们长老谈，就是以后跟隔壁人在撒金撒一撒，他的功德力这么殊胜，以后都变成我们朝音禅师，特别让你给你搞搞完，布置一下好不好？长老呢，大显神通啊，你听的啊，但重点让大家不止。环境越好，对我们的修行成就是越有帮助的。为什么我们说要发愿到极乐世界？为什么要有些发愿要到药师如来的琉璃光世界？因为那个环境好嘛。极乐世界不会让我们怎么样造恶业啊。极乐世界没有贪嗔痴，没有三恶道，在那个地方呢，你不用受罪，你也不你也。你纵然想要有犯罪的因缘都没有，那环境好不好？太好不过了。为什么？极乐世界无有三恶道，只有天人，你连三恶道的印都没有，你在那边不会造业，在那边就等待人啊，花开见佛悟无声嘞。没有三恶道，连三恶道的印都没有，连听这个鸟叫的声音，都彻头拉音了。一切都是在念佛念法里生，娑婆世界啊，娑婆世界啊，修行就是危险，危险在哪里？一不小心，可能又造业了。但是啊，我们必须很清楚了解，我们现在所居住的环境就是在欲界，我们难免要跟很多的欲望在拉扯，在很多的欲望在拉扯。在拉住，所以我们要怎么样的在好的环境当中远离贪嗔痴？所谓的好的环境，第一个善知识很重要，第二个我们要发真诚心。我发真诚心跟善知识，好好的用功学习，你的心转变，环境就跟着，福报就跟着来。这个很重要。心要发真诚心，跟随着善知识。那么环境呢？以前我请问过一个老和尚，老和尚啊，
为什么道场啊都会有一些问题啊，那里有问题，这里有问题。那老和尚啊，就是讲这么一句话，他说道场就是要稍微有一点问题才好休息。哎呦，那时候想道场不是应该没有问题才好休息，那没问题就看不到你的烦恼，你就不知道怎么解脱了。说道场会隔会存在一点点的问题，这个问题是什么？是让我们反观自己，我就这样的境界，我就起颠倒，那我算什么修行者？我算什么发心的护持者？所以那个问题的问题是从谁来的？从心所生。你的心没问题，你欲以此道场，欲以善知识，哪来的问题？没问题啊，问题是谁给的？我们的六根往外攀染嘛，六根往外执着嘛，执着这个好，执着那个不好，所以什么起烦恼。而我现在虽然往外看，可是我反观自己，我不跟他相应啊，不跟他相应，谁给你烦恼？所以有时候的道场里面呢，会既有一些烦恼，既有一些问题啊，是在教育我们，是在让我们看清事实真面目，看到我们的内心的真面目。看到我们自己众多的不足，我们要改进。所以那老师刚刚提到，有一点点的问题是在看住我们自己的心。你跟谁起烦恼了？你跟谁起计较啊？谁给你的烦恼？还是我们的心？说好的环境，相对很重要。一于生暖，和和安乐共处。欲于善知识，恭敬虔诚。我们常常会请师父啦，是吧？师父啊，教我怎么样破无我啦，怎么样破我执啦，教我怎么修福报啦。讲完了，师父说好了，那你去扫扫厕所。我给你请法，你叫我扫厕所。那你说破无我啊，不用先扫厕所，不要先做什么？那从一些工作当中才发现到，你把自己的地位放得多高啊？才发现到说，原来自己在起慢心的时候还不知道，就想转变。所以佛法是在一切的工作当中，就是做中学，学中做。早期这个华虎山的圣人张老法，他从日本博士留学回来，回来的时候他想说，留下了破书哈，他就去跟师傅交代，请师傅安排个执事。他想说，师傅一定会安排一个很好的执事给他，没有住址也有当家哈。结果他的师傅什么执事都没有给他。安排他做什么？扫厕所。有信众来，有法师来，负责接待泡茶。安什么知识？没有知识的知识，就是什么该做，统统你做。他开始起烦恼，我是破书的，你要泡茶。但是我看他自己写的传记，自己讲的啊。我也问过他的几个弟子，也说真的是这样。他师父跟他们开始是这么说。我不是泡茶，你敢干你？我不说呢。上北说，我上北说你干了人。哇！那时候他心里觉得说，我好不容易读到博士留学回来了，师父竟然安排我这个工作，真的是大材小用的哈，心里就很不是滋味哈。人家那师傅就东珠老人，东珠老人有一天晚上的时候，就给他找来了，说怎么样啊？不是泡的茶很委屈你哈，扫个厕所怎么样？辛苦你了，没有啦，师傅一点点的。师父就跟他讲，假如你连一个最基本的待人接物处事的原则你都做不
将来怎么跟人家当方丈，怎么领导一方，茶都泡不好，厕所都扫不好，怎么当和尚？恍然大悟了，哎呀，好嘞，家仔，要会好听，啊，你今天嘛会好听，就因为这样转变了，就这样转变了。不是扫个厕所有什么了不起，泡个茶有什么不好？就因为他跟很多人泡个茶，广结善缘，去扫个厕所，去我慢，去我直，就因为这样，他可以今天成为法菩萨。心量大，思路宽广，出路是不是就宽广？对不对？这个真实的例子，就当初我所了解的，他至少他在这方面。回来的时候，他是转变的，泡书泡的，而且像有些学生在读博士、研究所回来，是不是进大了？哇，研究所毕业了，进大了，就是说有些读一读就不想回去了嘛，啊，因为进大了，压掉，没有把自己的习气磨掉，想要成就，啊，所以我们要把。过去很多的一些习气，很多事情是相对待的。你今天拿了博士学位，你会不会因为拿了这个博士的头衔，而怎么样？而忘了自己？我多么了不起呢？我是个某某董事长，我是某某总裁呢，我是某某大富贵人家，你叫我做这个，我才不要嘞！那你的福就没了。你的德也自然就没了，纵然今生让你好过来，下辈子也没有什么好环境了。因为这个环境你就没有办法去发心了，你怎么成就到极乐世界？极乐世界不收这种人，极乐世界要怎么样？在《阿弥陀经》都讲了，不可以少福德因缘得生彼国啊！我们要众多福德因缘得生彼国，众多福德因缘从哪里开始来？从我们现在的环境开始用功，是不是这样？所以啊，佛法的因缘还得靠我们心念的转变。烦恼菩提就在那一念间，不是泡的，因为得了泡以后啊，那个待人诚恳。处事的原则、愿望，泡个茶会不会失去你的博士学位？不会吗？进个大梁，如果再给大家吃，会伤害到你的身份吗？不会吗？扫个厕所，难道就会失格了吗？没有啊，观念一转。看到这么多人在使用厕所中，看到这么多人在喝我泡的茶是这么样的有笑容，欢喜自在，没一个笑容就没有福报，成就因此而生。别小看这点点滴滴啊，这些大人物啊，过去也都是从小事情开始成就的，不是一开始天生就可以当柱子的，不是天生一出现的就可以做什么事的。他不是需要培养，转繁华有问题，思路宽广，出自然就宽广，大众常接触的。好，再来两个问题哈。所以良好的习惯哈，良好的习惯自然就导致良好的命运结果了。是好的习惯，就是相反啊，好习惯。那再来，他说的，让心呢、啊、不起恶念啊，命运呢、啊，啊，这个命运呢必定改变、啊，命运的改变呢、啊，事业的成就呢，那就离不开定力的培养。啊，这句话在说什么呢？这是我自己有时候这个想到什么就把它稍微写下来啊，跟大家做个分享啊。所以呢，这个。我们的心啊，不起恶念，不起邪，不起恶念，不要凡事就想到歪的，反正就那个看一个影，那个生一个影，不需要。不起心，不起恶念啊，还得要真的一些定力的功夫，
哦，对对对，哦，心不起邪念，哦，心不起邪念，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心不起邪念，必定自然必定是改变，你不起邪念就没有跟人家结恶缘嘛，不结恶缘，你就广结善缘，在广结善缘的当下呢，在整个的佛法的修行就比较可以顺利，比较没有障碍，哦，所以定力的培养就是心保持一个平静。看什么事情，只要想到为大众，你就不起烦，你就不起恶念，就不会觉得好像每个人都在找我麻烦，好像什么事情都是我在弄，好像谁都一直看我不顺眼，没有的。就像六祖大师，他一碰到五祖，哇，他讲的话也非常好啊，也非常的棒啊。人有南北，佛性没有南北，可是五祖叫他传做苦差事啊。他当初一起邪念，我是来好的人，你叫我去这空啊，只要一起这个恶念，一起这个不善念，就像今天的六祖。比如说师父啦、常住啦、阿白老这些工作啦，或者我们这个居士啦来做什么，这都是在磨练着我们，就是在让我们知道。不断的修复修复，不起恶念，定力就来了。你的心啊，时时刻刻想的都是善念，那就在培养定力。定力不是说我坐在那边禅定入定的定力以外啊，很重要的定力是我心不起恶念。师父要发心做什么事情，为常住为大众，我就不起。哎啊，刚刚那弟弟在我看不顺，那起这个念头干什么？不需要。成就可以成就的，你就让他具足，你就让他具足，就说心不起啊，这个恶念。好，那我们翻过来啊，我们翻过来这里，看到第二，看到怨恨是什么？那是离开的倾向，只要你怨恨这个环境。只要你对这个环境、对这个一个生活方式有众多的不满，你只是让你自己怎么样，逐渐的离开。所以怨恨是一种离开的倾向。所以你看啊，你只要对一个环境、对让你不满，一天到晚在那抱怨这个、抱怨那个，你就很难让心静下来，自然呢就很容易怎么样，离开了这个团队。所以我们必须要跳脱，不能起怨恨，只有感恩。不论在家出家，于一道场当中，只有感恩心，才能够让我们的道业不断的成长，不断的成长。那爱是什么？这个爱是慈悲的爱，这个爱是慈悲的意思。慈悲呢是接近的倾向，接近什么？接近成佛的倾向。要有信愿力，要有慈悲心，要有功德。慈悲就是。信愿力跟智慧的连接点，慈悲。所以古人常讲啊，修行啊，出家慈悲为怀啊。他就是慈悲，就是接近你慈悲一切众生，一切众生自然对你就怎么起恭敬。所以我们要把我们的仇恨心、怨恨心转成慈悲心，感恩一切的众生。感恩一切曾经帮助过我们的人，甚至更重要的，我们要从我们内心里面很诚恳的去原谅曾经伤害过我们的人，纵然曾经被伤害过，我也要慈悲他，我也要包容他，我不能跟他有任何的怨对心，那你才是真正入佛门的弟子，烦恼才会因为这种因缘而转化。好，好，再来。所以呢，智者呢，应该除以内心的污垢，舍弃感官的享受，使心中没有挂碍。一个智者，他绝对不是在生活上满足自己的感官的欲望，吃的啦、住的啦、用的，他不是要满足我们的这种感官的欲望。反而呢，智者是在远离这一些的享受。什么叫远离？就享受，不染着。
当然我们的环境需要庄严，但是我们不是在一个道场当中，不是在一个环境当中，在一个过一个享受的日子，而是借此因缘，让我们的心更加的巩固，去面对一切的众生，去弘法利生。所以我们是远离感官的享受，那借由这个环境的庄严，是为了度化接引更多的众生而来的。比如说像我们的朝阳禅师，在这几年来的改变，在佛像的庄严，在道场的庄严，无形中就接引更多更多的众生。我们不是在感官的享受，对我们修行者而言，我们不是要对这样的一个感官享受，是借此道场的庄严，能够接引更多的信众踏入佛门，让他们有机会接触佛法。每一个在这里成就道场庄严的功德业，因为都有我们一份的发心。我们这一份的发心，也许在这个因缘过程当中度了一个学佛，度了一个学佛之后，而可以成就道业者，功德更加殊胜，是不是这样的？所以，我们不是在感官的享受，而是借此道场的庄严，度更多的众生，度佛门。这样的一个观念，所以呢，他这里提到了，是我们的心啊，才没有关。我们在做起事情来，在这里呢，有一种比较踏实，比较踏实，好。再来呢，这里后面这个人都大概是比较没有什么问题的，我们稍微带一下，跟各位谈一下，他说要改变现状，先要学会怎么样适应现状。我们要改变环境，我们要先适应我们的环境，不是一开始就要让人家改变这个改变那个，我们要先改变我们自己，适应这个环境。我们要适应的是什么环境？我是不是有把这个心安住在道场？假如没有把心安住在道场，你只是一天一天的远离道业。所以要改变环境，改变现状，就是要先改变自己，要先适应这个现状，适应我过去在世俗的种种的习气，我现在开始转变，我开始接触佛法，我开始接触三宝之后，我把过去的烦恼，把过去种种的不善的心的转变。所以我们要先适应佛教的一些规矩，道场的规矩，我要先适应，适应之后呢，再从中调整自己的不恰当的行为，那就是在转变，那就在转念，就是在转念，好。再来呢，他谈到了这个寄送这个，我就不谈了。我们看第一个，他人世间的最大的悲哀，人世间最大的悲哀就是什么？对已经拥有的东西呢，常常怎么忘记？这句话很平常的一句话。就是我们现在啊，假如不好好的珍惜我们现在所有拥有的安机，拥有的福报，你还在那边不满足，那真的是人世间最悲哀的一件事情。因为离开了这个环境，恐怕你再也很难有这么殊胜的姻缘。所以人世间啊，往往我们自己身边最好的，没有把它好好的去善用的话，一旦不存在了，才觉得哎呀，我当初吼，那卡点钱的得好，千金万金吼，买袂着，炸满载了。好，所以不要任意的放弃了我们现在所拥有的，好，所以啊，对失去的东西啊，却得念念不忘，这不需要，我们不需要让这种事情发生，所以我们要不断的呢。感恩，运用我们现在所拥有的，所拥有的。好，再来呢，世间上永远不能以仇恨来止息仇恨，就是不能用那仇恨心、报复心，唯有呢用慈悲才能止息仇恨，这是一个永恒的真理。只有慈悲才能有敌人，只有慈悲才能够化解种种的对立，
才能够让烦恼转成不累。慈悲是一个重要的转折点，我们必须透过这种方式啊，来去了解、去成就，啊，去了解、去成就。所以从慈悲，才能够止息烦恼，止息仇恨，啊，那么再来呢？方法对了，结果就会怎么样？结果自然就不一样。方法弄对了，结果自然就不一样。怎么样的不一样呢？他说，慢慢的人生路啊，有时啊退一步啊，是为了走遍千重山，或是呢破除万里浪。有时呢低一低头，也是为了能够享成惊天动地的风雨。做人要低调，就是我说啊，低一低头，忍一忍，退一步，都是为了让整个的环境，让自己的修行得以有殊胜的成就。所以有时候说退一步海阔天空，只有争执的人、争吵的人、烦恼的人，他才会不快乐。一个懂得调和自己的人，一个懂得善用佛法的人，他每天就是一个很自在的人生。所以退一步，面对任何事情能够做的，我们尽量的去做。纵然今天我做了很多事情都没有人看到，引恶龙缠言，不是因不是果。做事情不是在做给别人看的，我们做任何一件事情都是为众生、为自己道业的成就，要发起大愿，才不会有障碍，才不会起烦恼。不然做什么事情，我做什么事情一定要让师父看到，师父才知道我有在做什么。也做给你叫做伪装的，啊，好听点叫做拼装的，拼起来的，拼装的到最后是违规的哦，拼装违法哦，那拼装都不能上路呢，拼装的成不了道业，上不了路。修行不是在修给别人看，不是在假装给人家看，他是很清楚的，很清楚自己每一分每一秒都是在道业上在成长。好，所以凡是碰到什么样的困难考验，该退一步的退一步，该修忍辱的修忍辱，终有拨开拨云见日的时候。这就是智慧，只有智慧才能够化解烦恼。好，好，再来，我们要遇到顺境要处之淡然，遇到逆境要处之泰然。人有时候在顺境的时候不要得意忘形，太过得意了，有时候就招来不必要的烦恼。在处在逆境的时候呢，要处之泰然，不要失志，不要堕落。在得意的时候也稍微关心一下，关注一下同参道友，我们的莲友彼此之间的生活和照顾。在顺境的时候我们给予更多的爱心，在自己面对逆境的时候呢，也要自己呢告诉自己处之泰然，不要慌的脚步，不要乱的脚步，遇善之事处之泰然，犹如不动，不要退道，不要妄思菩提心，成佛都有可能。好，再来，学会用智慧庄严自己，凡事用智慧庄严自己，哦，凡事用智慧庄严自己，不要用烦恼，不要用烦恼而去啊，让自己怎么样？起了颠倒想啊，谁会用智慧庄严自己？啊，用智慧庄严自己，啊，好，那确立一个长远的目标。如果一个人啊，总是跟别人在瞎忙活着，而不为自己打一口井的话，他永远就没有追求自我的智慧。什么叫为自己打一口井？要为自己准备。那么要打家去，比如说到山顶，住在山上，每天要到山下去取水，有点难啊。一天两天可以啊，那我们何不自己呢？去接个水，接个管，自己要为自己的修行做好准备，最好的准备，转烦恼为菩提。啊，时间的关系啊，大家各位哈。要感谢我们长老给我机会学习，光掉不后，像哥哥帮忙啊。
祝福各位法师啊，法体安康，各位呢能够修行呢无有障碍，祝福各位万事如意，谢谢，阿弥陀佛。非常感恩啊，各位法师今天是啊精彩的啊佛学讲座，那刚才啊我有请示过法师啊，他留下一点点时间，就是请益的时间啊，那这个机会非常的难得啊，请在座的法师来作为继续大的提出问题啊，因为这边啊还向大法师来请益，这边也来请示一下，请教一下大法师啊，刚才大法师有说到啊，照见五蕴皆空啊，那如果把它连接到《金刚经》里面的，凡所有这样皆是希望。那如果都空了，是不是我们比较容易转烦恼呢？如果是真正是这样子的话，那我们再请示一下大法师啊，我们世间人如何让他能够有空的概念啊？请法师慈悲开始。这个有点高难度的一点，这个五蕴皆空。世间万物一切皆空，那人之所以有很多的一个烦恼之处，就是没有办法把这个世间看成是空的。什么叫空？空的是什么都没有，空是看到它的真理。譬如说这个桌子，桌子之所以的桌子，它一开始是不是就桌子？它是几块木片堆在那里，我们把它组合起来了而称它为桌子。所以桌子有没有一个样子叫做桌子？有没有真实的样子？什么样子叫做桌子？据说明来，明来的也要有他的五官，眼耳鼻舌，那整个连颅扣加起来，这个叫样子叫明来。有没有一个明来永远的样子？我主持人靠近的话，我陪主人看看在山上经常平安平安啊，不敢夸。所以什么叫空？空就是没有它的实体相。换言之，我们如何在自己的生活上看到世间的空，就是凡事呢不要太多计较，但是更加应该这么讲，凡事不要计较，你就自然容易可以看到世间的空相。你计较的越多，你就执着的越多。为什么？你放不开嘛。所以五蕴皆空，此色身是色受想行识合而来，而成为一个我。我拆开了就色心二法，色心二法独立的就没了，什么都没了。所以我们要看待这个世间啊，能够了解到空的概念。空的概念在佛法里面，空的概念是非常重要的。没有这个空性的概念，很多事情是很难成就的。这个透过中观的这么一句话，所以呢，已有空义故，一切法得成；若无空义者，一切则不成。这是中观第二十四品师地品里面所谈到的啊，中观第二十四品中论啊，中观中论，这个龙树大龙树菩萨所说，已有空义故，说一切法都因为空才可以成就。假如虚空是实有的话，我们是动不了的。有没有一个样子叫虚空相？没有，虚空无相。所以我们要讲以虚空之相，虚空之相就是无边际的。发怎么样？虚空之心，发虚空之愿的，发虚空之愿，行虚空之行，然后呢，成就虚空之果。我再讲一次。以虚空之相，发虚空之愿，行虚空之行，成就虚空之果，都是以虚空来谈，用虚空来代表我们的空性。虚空之相，我所做的一件事情，不是要留下它什么样的一个痕迹，就像鸟飞过去了，飞过去就飞过去了，鸟飞过去是不是要留下什么痕迹？假如每个都留下痕迹，以后谁都飞不过去的话，所以我们在佛法的用功上面，以虚空之相，然后发虚空之心，虚空之心的我们的愿无量无边际，
那、啊、我要做的事情，我看看会到，要去一条看会到，我不爱做，那永远都没有办法圆满。只要你可以做的、做得来的、愿意去做的，发虚空之愿，没有障碍的，可以去做的。那行虚空之愿，我所做的一切不执着你，不执着你，名闻利养，对一位行者而言，本来就像虚空一样，不应该有任何的拦阻。就行虚空之行，做过就做过了，然后才成就虚空之果。虚空之果走到哪里都没有障碍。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去认识空的概念？我们就是先从自己去培养最基础的，最基础从开始不计较开始。如果计较的人，他是空的。为什么他会计较？因为他没有办法认知世间的空相。一个 不会去计较的人，他就知道世间虚幻的，应当如是观，一切法而成就。简单的讲到这样，不知道不能听懂的，谢谢。谢谢啊。今天非常感恩法师的精辟演讲，聆听法师的甘露法语，法师以妙语如珠，举了许多的例子。启发人生如何来发菩提心，凡事皆是一念心所生。谈到修行，还有提供了五点：第一个，机会需要自己主动去创造；二，思路开阔出路啊，才会开阔；第三，要改变现状，先要学会适应现状。第四，方法对了，结果自然不一样。第五，学会用智慧庄严自己。少一为一，涅槃为我，忍心忍入波罗蜜，持戒庄严，凡事存感恩心，放下自己的执着，懂得将心清净，将一念心转折心开意解，要活在当下。学习往内观照，和和安乐清净，如此的人生亦能圆融法喜，不会增长。今天下午真是一场殊胜有内涵的讲座，提供我们面对无常的人生最好的一帖补品，化烦恼为菩提，转世成事啊！非常感恩我们大法师给我们今天的演讲，是不是我们以再次的热烈掌声，谢谢大法师。大众请起。恭送主讲法师回了。